蔡英文总统早起去念香慰问乌营直升机失事不幸牺牲者人士的至亲，嘛交代军方3项任务。有人按武汉倒转去香港，人开始有镜头，气焰敢有摊开，就要搁观察。主办机关嘛提醒讲，假消息唔通搁流传。去年全台湾空气品质的报告 ，PM2.5这款细粒营业粒仔污染，高雄连续3档拢排头一名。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正月初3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昨乌营直升机失事，算断这么侪国家栽培要人，社会拢真唔甘。国防部也已经伫3种熄灵堂，蔡英文总统早起去念香，慰问不幸牺牲者人士的至亲。伊也即时召开国防军事会谈，对家进防11名参谋总长以及上将的军阶，啊，佫交代国军要确保军心甲民心的稳定，佫有台湾海峡4边的安全。整体的士气，我想，我们跟部长都有持续的在关注。面对媒体关心参谋总长11名殉职，是毋是地属军方士气低迷？三军统帅总统蔡文强调，伊甲国防部长严德发拢继续关心国军整体情形平稳。因为国军初日发生乌营直升机失事，造成11名等8名军事官死亡。国防部伫3种设简单的灵堂，互各界来吊唁。蔡总统初3一透早就去灵堂念香，也阁慰问罹难者家属，强调社会对军人的付出应该更加珍惜，也强调随后会开国防军事会谈，盘点军备。希望就是说，在这样的变故的情况下啊，我们整体的军事人员啊都能够恪守岗位啊。蔡总统随后登去总统府开国防军事会谈，除了在时对金11名为一级上将，颁授青天白日勋章，也阁交付国军3个确保任务。我们今年他最好的方式就是继续坚守岗位，共同守护国家安全。包括行政长苏贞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等党政军人士也拢来到场吊唁。内政部长徐国勇和俄罗斯11名是一位温文儒雅的会将军，特别来念香，感谢国军兄弟保护台湾，希望因一路好行。昨天第一时间发生了以后，我们也立即要求再加强有关相关的这一些维修的工作。另外，近来任命11名为空军司令的前总统马英九也到场致意。呼吁军方爱检讨飞机的性能安全，唔通有这种代志发生。检讨相关飞机的性能安全，不要让在类似事件再发生。蔡文伫军事会议上交代军方一定要确保军心民心稳定，确保台海周边安全，确保装备检检完善。对事故起因，呼吁各界唔通凊彩乌白休，也要求相关单位彻底调查真相。记者综合报道。早起国防部嘛继续叮当骹手，踮乌营直升机摔落去的范围内敲做飞行记录器，就是咱咧讲的乌鸦仔。现场上最新的情形，咱请公视的记者欧文阳来甲观众朋友详细说明。文阳。记者今麦就伫渭水之丘要去哩山顶的入口，伫今日早起6点外，国防部的总督察长黄国明已经带着特战队用行的方式去哩，要到乌营直升机发生意外现场来找到飞行记录器，就是咱定定听到的乌鸦仔。伫头拄啊10点外的时阵，台北地检署检察官嘛已经到这，要带着工具用行的方式去哩勘验，先来看头拄的情形。对，目前您了解的状况大概是？我们地检署有发言人会统一都来发表意见。讲一下那个实验搜证的重点在哪里？好不好？今天出来是要来做勘验吗？我们今天主要的追查重点是哪边？对，我们是来看一下现场。现场的检察官是真低调，无愿意加讲，干那讲要统一互北检的发言人来回答着问题。另外，除了检察官，还有宪兵队嘛斗3工摕着物件要去哩意外现场。根据着了解，军方今日上重要的代志，就是要找着乌鸦仔，才有法度来了解直升机发生意外的时阵是发生什么状况。根据着军方的消息，直升机上后回报的时阵是讲能见度符合标准，所以到底是机械出了问题，还是人为的因素？甚至是甲环境有关系，拢要等找到乌鸦仔，才有法度进一步判断。即马甲镜头转转去主播。感谢运用乌营直升机这站意外5个救起来的人员，目前拢伫咧内湖的3军总医疗伤。病院这边表示讲，
目前因的情形拢真稳定，详细上届当的中将黄佑民，还搁伫家后病房咧治疗。新闻官陈永德倒骹去互擦伤啊缀伤久，医师嘛烦恼过来，伊会带病尾，共款伫家后病房继续观察。乌英直升机失事第一时间依赖对外求救的新闻官陈永德被救出了后，除了倒边的面有4公分裂伤，腰甲倒骹有小块骨折，倒骹伫失事时被茶棒甲绳仔带掉咧，院方烦恼也有后遗症。由急诊直接转入家护病房观察。另外一位中将黄佑民是5人伤势上严重，未来需要复健，目前也伫家护病房治疗。他有左侧的第7到第10肋的肋骨骨折、尾椎骨骨折，还有2边的肺轻微的挫伤但是他的不管在四肢的活动、意识跟呼吸还有氧气方面都非常的稳定。大普通病房的3人病况也十分稳定。少将刘浩长有小块骨折甲挫伤，中将周进平只有挫伤挫伤。院方表示，5位性患者意识甲精神状况拢非常稳定。毋过伫弄着的时阵，受到非常大的冲击，院方拢安排心理医师甲精神科医师访视。因为他们在撞击的过程当中，多少都暂时性的意识会有一点不清楚，是后来都一不清楚，又后来再醒来，所以大概就只能记得他受伤那个时候，所以他们也还没办法讲得那么细。另外，伤者什么时阵会当出院？院方回应，伤势上轻的中将周进平上紧出院，不过也无时间表。早起总统传闻，甲行政长苏贞昌拢去探视伤者，行政团队也保证，除了医疗，也有后续工作甲生活协助。记者综合报道。乌英直升机这站以外，省长8个国军的人才，包含为国奉献34档，国防部头一任的韩正宏总司官长，还有情报处长室的助理处长洪宏军。洪处长46岁就升少将，嘛是真少数去美国接受过严格突击训练的军官。因证人宝贵的性命一直到上尾一秒，还搁咧为国尽忠，实在想到就互人唔甘甲心酸。徛伫台顶，用上顶军种精神的纪念品向总统蔡英文，伊是空军乌鹰直升机2男的韩正宏，是国防部头一任的总司官长。陆军4号上士74年班毕业，完成4号正规班、精英士官长班等军事教育，嘛正修摕到大学学历。经过连营、陆军团甲司令部的士官多长，韩正宏伫评选甲同事推荐，变做头一任的总司官长。做兵3-4年，却不幸伫乌鹰直升机失事中罹难，实在伊的同事拢真唔甘。各有代表官兵兄弟接下50节加赛金的情报处长室助理处长洪宏军少将，过去8任华防参谋长、党支部指挥官、国防大学陆军学院院长、航特参谋长等，去年6月份接下国防部政策室助理处长。2010年，以46岁年岁升少将，有2000多人将军名号伊。外文能力真好，北去美国接受严格突击兵领导训练，是国内少数受过这种训练的军官。这里不幸罹难，对国军来讲是失去一个重要将领。那乌鹰直升机失事罹难的参谋少校黄信航，遗体嘛伫半暝向送登去庙里，只看到伊登去厝内，亲戚朋友甲时段都一直哭。黄信航阿兄笑胖笑伫排位，甲囡仔哭做伙，场面哀伤。那盛航整个的大体状况是下半身有受到挤压，他在临走前还紧紧抱着参谋总长，所以真的我们看到那张相片的时候，真的很不舍。亲戚朋友支持黄信航担任参谋总长，新一行的士长官，在生进前到最后时阵，佮正业责任保护总长，实在互人钦佩甲唔甘。记者综合报道。为国牺牲的洪宏军少将是金门人，现时厝徛伫咧台南永康。因社区的管理员就讲，伊人真好咧，真客气。尤其伊住伫咧金门的兄哥嘛讲，拜托亲戚朋友，暂时也唔通去相找，因为这站不行，实在也唔敢互老母知影。佮有乌鹰直升机的副驾驶刘振富上尉嘛是台南人，过去台南二中捌甲伊教着的老师讲到伊，犹原是真唔甘。
民生纪录生活为着关怀退伍军人的活动，伊连续22天做22个奖项额。伊是上为刘政府是这个失事的乌鹰直升机副驾驶。虽然少年，但总飞行的时速达到536点钟，表现真好，嘛是咱二中的学生。拄到这个失事，和家教过的老师是非常的唔甘。一开始听到是觉得蛮不能接受的，这是二中的杰出校友，也是国家的精英啊。你看30岁当到上尉，又开那个黑鹰直升机，这个是前途是无可限量的。老师讲，这个消息互因真正歹接受，国家嘛因此失去一个飞官。而除了刘政府是台南人，另外一位殉职的洪鸿钧少将。虽然出身金门，毋过住伫永康。去年5月，市长阁前往军队去乐军，就是因为来接台。两个人有看过一面，听到这个不幸的消息，伊嘛真遗憾，并且指示着相关单位爱予家属上大的帮助。去归仁基地绕军的时候，他特别有跟我们简介这个国军的各项直升机措施。事后会后合影的时候，他就坐在我隔壁了，所以算是跟洪将军有一面之缘。今天碰到这个噩耗，我们觉得个人来讲特别觉得不舍。整体感就觉得气质什么都有啦，就都很有礼貌啊，对吧？只是很少在而已啊。结果洪鸿钧的徛家社区的管理员讲，伊真少伫厝，毋过对人是非常的客气，但是目前家属拢无伫的。而伊住伫金门的哥哥，只是透过面册讲，伊死去的消息，无希望伊的妈妈知影，希望亲友暂时毋通前往因兜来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国内所有乌鹰直升机全面停飞，要一一检查。本地咧负责台东外岛医疗运送，阁有高山救难者的勤务的小项嘛拢停飞。目前外岛是换海豚直升机去支援。空中勤务第3大队的作战团队长嘛讲，外岛医疗的救援绝对会小接，袂让芳。若高山的救难嘛已经有按8款的直升机来准备了。停伫咧台东基地的2只乌鹰救难直升机接到停飞检修的指示，车早交予汉翔公司来进行天安特检，为头到尾尽速来保养，而且检修乌鹰救难直升机的各项零组件。而且伫咧天气变刺激，受到停飞影响，台东离岛的空中后送勤务会改换高雄机场的海底救护直升机派去台东暂时支援，离岛医疗后送的部分没有问题。我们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哦，所以在这个救援上面，我们绝对是无缝接轨，绝对不会有空窗期。乌鹰救难直升机2年进前入来台东，毋过准年捌发生过对南苏后送病患的时阵不幸落入海底事故，即马搁来发生事故，离岛居民的心情是真沉重，也是希望讲会当提悬医疗品质，互乡亲在地医疗。我们没有选择，我们唯有把病患后送到台湾，让乡亲受到更好的医疗照顾，这个就凸显了兰屿医疗上的一些问题。空勤队表示，海底直升机捌执行过南苏伤患后送的勤务，嘛捌执行离岛救难救护是无问题。毋过海拔超过8000英尺的高山救难，得交予其他的机型来代替。空勤队嘛强调讲，目前台东2只乌鹰直升机的保养拢真好，预计2天以内会当完成特检。若是接到恢复飞行的指示，会马上加入去离岛甲高山的救援任务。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的媒体嘛拢真关心乌鹰失事这战意外，包含美国之音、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和 Reuters 这英语媒体，搁有日本的 NHK、南韩的 YTN 新闻拢有报道。美国的参谋总长 Mark Milley， 搁有联邦参议员 Chris Coons 拢有发表文章，表示美国方面的关心，甲讲出含咱台湾中间坚定的情分。生活的报马啊，来讲中国湖北武汉市爆出不明原因的肺炎流行，顶日有3名香港人按武汉倒转去了后，气管嘛开始有症头，目前有2个已经出院。这2天网络开始有人咧传一支影片，讲已经有武汉肺炎的患者入境咱台湾。疾病管制署嘛特别说明讲，这是假消息，民众都唔通搁流传，若无上济是会罚300万。中共武汉感染不明原因肺炎的患者，若像疫情有扩大状况，连长期无入去华南海产市场的民众嘛治病。香港卫生防护中心表示，暂时无发现甲武汉相关的严重肺炎的个案。毋过进前确实有3个香港人拄武汉转来香港了后，就出现上呼吸道感染甲发烧等等的病症。目前病况是真稳定，其中2个人已经出院，也无法度判断肺炎病毒的成因。暫時咧，我哋所掌握到嘅資料咧，
哋都係覺得未係十分足夠嘅嚇，咁所以咧就未可以即係話去判斷到話，即係你頭先提到話。香港政府煩惱2003年SARS的事件，佫一屆來發生，所以從初三開始，佇咧機場加設紅外線相機，檢查所有武漢到香港班機乘客的體溫。高鐵西九龍站嘛加強檢查所有拄武漢來香港的列車。台灣嘛隨啟動登機檢驗，啊毋過最近網絡流傳一段影片，風聲講有不明肺炎的患者拄武漢入境台灣，台灣衛福部疾管署特別駁回，這是假消息，民眾千萬唔通相信，而且轉達不實疫情。影片中的這個人員呢，也不是我國的，就是檢疫的人員。那針對這樣子的錯誤的訊息呢，也請網友們呢不要再轉傳這樣子的假訊息。啊，若是武漢肺炎疫情上新的進展，疾管署強調講已經有問中國衛生單位，也未收到因的回復。若是有查封的必要，無排除照新型流感時期來查封對方的方式，甲因來接觸，得到同意了後，會實地查封。記者綜合報道。毋若講武漢迄邊發生這款原因不明的肺炎，啊，目前亞洲原來有11國已經開始一一逼出非洲豬隻的災情。行政院中央災害應變中心的人員早起就專工去到桃園國際機場，表示講舊曆過年特別到地，國外入境的旅客特別多，海關提防的工作定着會做好詳細，做好徹底。目前亞洲地區，中國、蒙古、越南、柬埔寨、北韓、寮國、緬甸、菲律賓、韓國、東帝汶甲印尼11個國家，小連續發生非洲豬隻疫情，無減少的趨勢。面對春節入境的旅客是愈來愈多。初三早起，行政院災防辦公室主任吳武泰、農委會副主委黃金城一群人去桃園機場巡視檢疫的作業。每一次在過節的時候，上一次的時候是中秋節的時候，很清楚的就是攜帶肉類產品入關的這個情形的百分比就會升高。即將來臨的這個春節還是一大考驗，因為旅客人數增加的時候，這案件數就會再增加。預先來這邊巡視，看看就是說我們的強化措施，希望不要阻礙我們返鄉的這個通關的速率啊。中央災害應變中心指出，非洲豬隻下境傳播的主要管道，就是旅客違規炸疫區的豬肉製品，畢竟面臨病毒入侵的威脅也是真大。加上武漢肺炎的疫情，桃園機場加強上防疫。下飛機的時候就開始做有關這個疫病本身它的一個檢測，像發高燒的。或是咳嗽的那這個部分呢，我們都列為重點來做一個檢疫的追蹤。雖然中國也未公布檢驗結果，肺炎的種類甲傳染的原因也無清楚，但是災防辦公室表示，台灣針對武漢直航入境班機進行登機檢疫，落實邊境檢疫應變措施，加強入境旅客發燒體檢，真認真的防疫。記者綜合報道。那食到北內有影，逐項都真要緊。來講，台灣大學退休的副校長陳泰然，因為吸收到同學校內生物產業傳播這科系洪泰祥講師，伊9年來咧推動的健康觀念。你看今年75歲，還佫紅過赤字。洪老師所開的營養教育課程，一直攏是代代真熱門的課。10年來，伊拍拼咧宣傳營養的知識，望要更較儕人食好健康，真正達成預防醫學的效果，唔免常常咧走病。台大前副校長陳泰然退休了後，互台企系請去做終身特聘教授。75歲，伊頭毛白蒼蒼，面膜看起來真紅牙，體格嘛保持甲袂歹，全部攏是靠伊這多年以來，食物件攏愛堅持3個原則。每一餐都要有蛋白質，而且是單一蛋白，而且是先吃蛋白。第二個原則，餐與餐之間不食。第三個原則，餐與餐之間不要重複蛋白。蛋白質愛佇咧碳水化合物進前先食，對血糖甲胰島素有較明顯的影響。嘛因為消化較慢，飽的感覺嘛會凍較久。這款的食事原則，其實就是對共校成團系兼任講師洪泰祥的課程內容來的。洪泰祥講，食物件是身體原本的本能，真濟人的營養知識所攏干那一部分。譬如講，進前真流行的生酮節食，其實伊並無符合健康節食的原則。很多生酮飲說要吃椰子油嘛，但是椰子油的飽和脂肪酸是非常的高，那這樣高的話會容易讓血管阻塞，會容易中風或會猝死。洪泰祥的營養教育是代代上清的通識課之一，真濟女學生了解基礎代謝率的觀念，袂閣感覺講減食物件就會變瘦。10年以來，除了上課，伊閣透過出冊甲巡演來推廣營養教育，希望講閣較濟人會當食好健康，毋免閣走病院。記者綜合報道。
政治水分明，昨台北市政风处将调查杨惠如的公司欠款有重大的收据，移送去台北地检署。民进党市议会党团就批评讲，但这是为着选举咧操作。郭文特市长伊是因讲，一切交代司法调查，看证据来讲话就好。人搁咧讲，昨军方发生遮大战的意外，郭文特搁伫咧助选。伊嘛讲，若这是无影，因一切拢会对中央政府的进度落去行。前2日台北市政府政风处调查发现，杨惠如所在的艺术公司出现发票乌白报的情形，有问题的金额总共超过上百万，和这个已经烧滚了5个月的卡信案，搁再起风波。台北市政府初2已经把这个案件送到北检，结合民进党团执期台北市长郭文特安尼是伫咧做选举的操作。郭文特是真无客气，抢倒转去，搁强调杨惠如一定会逃走出境。有多少证据讲多少话嘛？台北市政府就只能说他的资料全部提供出来，剩下的就交给司法机关去做调查，公开透明还是我的态度啦。我的态度是这样，我没有说他包庇谁。跟你讲四五几百万，你去看中央是几千万的。对初2国军乌鹰直升机发生意外，特殊8个高级指挥官不幸罹难。蔡英文总统率先宣布暂停竞选的活动3天。迄一日，人伫咧中华府选的民众党主席郭文特，去互外界批评，伫咧代志发生的第一时间，大家拢取消选举的行程，干那伊还搁伫咧府选。民众党的小编关玉安唔若澄清，郭文特也有话要讲。这也是典型的行政优势嘛，因为既然中央政府先说要停止，我们当然是也跟着停止嘛。一次损失这么多国军将领，还是要表达哀悼嘛，这一定要的。不网络世界这种假新闻啊，然后这种恶意攻击这也没办法。选前特别到北龙前总经理吴银玲进前到台北扫街拜票，批评民众党无核心价值和理念，强调想要来看这个市长请假的城市过了好无？郭文特是抢倒转去，讲吴银玲应该爱去高雄来复选。记者阿敏珍、张玉水台北报道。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顶日来讲，16当前总统大选的319枪击案，是当时总统府的秘书长区议员一手安排。迄当阵调枪的陈水扁前总统早起嘛出来讲，那这款话袂输是踮伊的空喙顶头生盐共款。中昼伊阁去台北地检署，针对马英九、韩国瑜、陈文茜3个人提出诽谤名义的告诉。伫电视证件发表会的指控，阿扁啊，今仔日若无徛出来，我想好的，我一只话好。去互人当作是死鸟厝，我会当阁忍受吗？陈水扁伫记者会现场甲衫掀起来，显当时留落来的旗，互证人看，讲哪有在条自导自演，这10几年来一直互人抹黑，到当实在是忍无可忍。伊也感慨讲，韩国瑜当宋楚瑜的面提起宋先生已经过往的牵手，社会就当成宋楚瑜咯。总无讲韩国瑜阁讲起319枪击案，伊煞袂当替家己讨公道咧，因为安尼生，伊才会决定要对马英九、陈文茜和韩国瑜3个人提出告诉。环境爱关心，咱来讲台湾健康空气行动联盟公布去年全台湾空气品质的报告。那 PM2.5 这款细粒营业粒仔的污染，头前8名拢是中南部的县市，尤其高雄的指数上介悬，连续3档阁拢排头1名，一年当内底就顶半年拢超过限定的标准。统计全国空气测站，台湾健康空气行动联盟公布去年全台空气品质年报，以高雄市上悬，以平均单16.1为克，今年有一半天数拢伫标准值以上。在10月份入秋之后，我们也是第一次达到入秋后3个月，10月、11、12月份3个月都没有发生 PM2.5 红害占日数的一个情形。前8名除了金门，拢伫中南部、嘉义市、甲嘉义县是第3甲第6。PM2.5 年平均分别是13.4甲15.8为克。嘉义县表示，分家南已经做联防管制。今年的目标主要还是放在就是第一个，当然就加强我们那个跨县市的联防。那我们现在每个礼拜都会跟我们云嘉南，就是云林以南的这些县市会做这个紧急应变的一个开会。全团表示，公布排名不只是显示全国空污情况，呼吁政府重视中南部空污，佮提醒台湾年平均标准比后壁较低。不过前18名拢伫年平均标准15微克以上，显示台湾空气品质爱加强。
告诉环保署，你不能只讲红害，因为红害的时候，橘害如果那个小孩子已经有过敏的，或是已经敏感的，那些人忘记带的那个支气管扩张剂，可能就死掉了。环团强调，台湾电感设警示其实已经是真严重的空污标准，不过民众认为不是红害就袂歹，呼吁环保署就每一个标准代表意义，做更加明确的说明。记者综合报道。党有环保团体针对各党立法委员的候选人发出一份甘愿字，要求同意要抢救桃园大潭的海草礁，因为这是世界自然的财产。早起因发表讲，敢若时代力量这党候选人招拢有签。因嘛批评执政党是一党独大，佮呼吁选民都爱家己买的选票，当下较有咧关心环保议题遐个小党。举行抢救大潭藻礁的第95场记者会，环保团体选前发送抢救大潭藻礁承诺书，呼吁立委候选人签署，共同保育有世界自然遗产价值的大潭藻礁。不过，这届国民亲信民众党不分区立委候选人拢无回应。另外，顶有时代力量区协甲不分区候选人全部签署。很明显啦，大党比较没兴趣哈执政党不用说，我们觉得最大党的反对党的国民党呢，也完全都是挂零。这届总统立委大选一直有亡国感的气氛，但环团特别指出，执政党在全面执政之下，全力护航第3天然气接收站过关，无顾到藻礁的保育，认为袂当坚持主权来牺牲环境，所以发出分裂投票抢救藻礁的口号。民进党在环保议题上面都是人前说一套，背后捅一刀。我们认为在政党票的部分，我们就不应该投给这样子的政党，反而是要让一些其他有理念的小党可以起来，在国会当中制衡民进党的一党独大。虽然台湾主权很重要，可是如果台湾主权守住了，但是没有一个好的环境，没有丰富的生态系的话，那台湾要继续生活下去，人民要继续生活下去是很困难的。环团嘛特别表达对过去斗阵拍拼的绿党感觉遗憾，这届发送予绿党的承诺书，防修正问题。环团认为甲原先的意思违背，所以就算绿党候选人冇签署，但环团无愿意承认。记者林正明、陈昌伟台北报道。桃园大潭公园，咱来讲新竹的五峰，新竹县五峰乡的乐山林道，但已经开始咧办理排水改善的工程。尤其为着要顾全四边动物的生态保护，工程特别降低排水墙围仔的悬度，嘛就地取材，尽量大家讲唔拿排水做的十层，动物嘛保护了会招运。对夜间监视器会当看到臭hen肉等自由伫拄完工的排水墙走来走去。新竹县五峰乡乐山林道过去常常因为风台造成土石流入去道路，影响交通。为着这件代志，林务局进行排水工程，特别降低排水墙的悬度，希望伫咧维护安全的时阵，嘛会当顾到自然生态保育。我们在排水矮墙的部分，以往都是设计大概快1公尺高，那可能动物可能跳不上去。那我们这一期改成30公分，降到30公分，而且我们将它的表面以前都是非常光滑的一个混凝土的一个平面，那我们这次改用一个类我们那个原住民意象的一个造型模板，那增加它的粗糙度。好，在现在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啦在工程设计里面我们就尽量说，看可不可以。除了安全以外，我们另外考虑一些所谓的一些生态。另外，工程设计的时阵，用布袋底土贴起来，而且调工降低排水下墙的时间了后，三不五时会看到动物伫遮走来走去。生态专家对生态工程的施作提出相关的看法。很普遍的，就是说我们的水沟甚至有那个叠水的涵洞，那都是垂直的那。包括有些生物掉进去，包括青蛙，甚至蛇或者其他小动物掉进去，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出来的很多都会死在里面那这个也是一个对当地的生物来说是蛮不友善的。这样，林务局表示，未来继续透过生态工程来创造双赢的局面，嘛期待民众在赛车经过林道的时阵，会当驶较慢咧，注意落风甲动物，做回来守护自然生态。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咱来讲云林县政府为着要纪念布袋戏五洲牌开基元祖黄海岱，自2007年开始就定新历正月初2这一日，就是黄海岱生日，或者云林布袋戏日。今年因阁安排各校的学生来让布袋戏，表现这项文化社团式的成果，
啊，张立先馆长嘛和黄海大第二后生布袋戏的大师黄俊阳作为切寿桃，纪念这个特别的日子。人间国宝布袋戏大师黄俊雄用钟景林、苏亚文等角色出来精彩表演，互现场观众看甲真迷。因为今年1月7日这天是婚林的布袋戏日，今年嘛是黄海大大师120岁名诞，布袋戏馆特别准备活动，表达敬意甲思念。你也可以到这个布袋戏馆去了解、听听，就是黄海岱大师的故事。那这段期间呢，同时在布袋戏馆里面也有各种布袋戏的这个超舞的体验。那我们也做的黄海岱先生的这个相关的策展。婚林馆是布袋戏的故乡，为了纪念国宝黄海岱大师，官府是为民国96年开始，但年拢举办纪念活动，都要准备大寿桃表达对思。嘛，希望布袋戏文化会当经过传承甲创新，会当有更较好的发展。像咱个政府的支持，啊，甲各位专家啦，各位这教育啊，伫咧鼓舞。所以我对这传承的办法我拢决心啦，决心教赶紧会，这小朋友赶紧会安尼。官府表示，今年婚林布袋戏的活动对初2到初5，由婚林布袋戏馆、婚林故事馆甲婚林基地区共同举办。黄俊雄布袋戏嘛讲，分州大女节可能伫6月中，会当伫无线电视台搁再播出，嘛互真热爱布袋戏的人真期待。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咱即马便若讲到五洲派，就想到苏彦文。实在讲，苏彦文这个角色原底正就是黄海岱。五洲派布袋戏开启的元祖，伊对小说《野锁博言》内底处出来。啊，《野锁博言》这部小说本地男主角小生叫做文素臣，就是黄海岱伊甲改名。叫做苏彦魂，是啦，观众朋友你着听好哦。当时伫黄海岱改编的时阵，男主角是叫做苏彦魂。你来去看黄海岱过去所录的，人迄个细仙翁仔野锁博言、分州大女劫的剧情，伊所讲的口碑，犹原伊一生所讲拢是苏彦魂，这个音才有正确。啊，总是布袋戏对小说内底改编故事，内底包含的。东南派、正西北派，就是咱所讲的正邪的对立，拢是包含儒、道、释这3种民间流传久年的宗教。毋只会讲伫咧中部原来真出名，另外一派捌得到新团奖的方清奇先生，伊所领导的金鼓机关布袋戏团派下，原来布袋戏戏评连队，就写顶对下对2句，一句叫做春秋不灭空夫子。下句叫做万古相存李老君，这就是国情讲的。传统的布袋戏内底是包含儒道释，啊，孔夫子写春秋，春秋不灭，这就是儒教；万古相存李老君，正就是道教。啊，对古早历史改编，尤其小说内底戏文处出来，黄俊阳毋那苏彦文尔，伊还佫另外一部足出名，就是伊的三国戏，原来真互人学咯。第一，伊若咧演关公、武圣。挂印黄金这个过程，黄俊阳伊所讲的口碑，甲人完全无共款，都是用关分长、关羽迄落正会面，将声音压互低声，来吟《三国演义》内底一对4句的诗，或者关分长的出场诗。第一句，伊讲挂印黄金是汉相，孙兴遥望远道还，马骑赤兔行千里。独饮青龙出五关，实在这4句诗已经表现出关羽、关分长顶半世人伊的作务。因为周朝对于上买金落买银，伊不为所动，伊挂印黄金，完全来识别汉朝的形象。周朝干那要找伊兄哥，啊，骑赤兔马行千里，举青龙偃月刀，经过5关斩六将。当然啦，过去虽然布袋戏东南对西北正邪的对立。毋过，即卖布袋戏原来无相共咯。你像黄俊阳，虽然伊有创造苏彦文，头拄啊，咱听着讲黄俊阳国情所讲的，伊咧念苏彦文的出场诗，就是金舍迄诗无限恨，宿恨夜未枉道路。你讲苏彦文回想过去，台人无奈，手笔画实在是种种环境所逼的过程。毋过黄俊阳伊也创造出另外一个大家拢真知影的戏文内底吼。
上互人有印象的就是萧场啊。所以黄俊阳创造出默片的真假线，伊的四句联都无像讲小生也是小段，正的甲邪的黑白分甲接明哦。真假线出场的四句联，黄俊阳为一篇偏安怎样？一篇讲众生芸芸难貌相，海水滔滔难斗量。平凡不是平凡客，世情百态相压中。是啦，现播台湾的布袋戏早就已经脱开黑甲白互相对比迄种的剧情。你看真假线，世情百态相压中。无论讲黑，无论讲白，人伊普道，原来有普道的路伫咧行。啊，当然，咱讲婚林过来，原来要甲观众朋友来讲彰化。彰化出名大本八卦山，毋过大本已经风吹日晒，胆有漏水，油漆嘛咧落。文化部虽然有补助要整理甲复原，工程煞流标9摆，到去年尾才顺势发出去。按算2月工课特别叮当，明年6月才会完工。啊，彰化县政府嘛讲，会尽量设法顾全大本咧返这项时间，观光游览的条件嘛，就要配合完全。搬在伫咧八卦山顶悬的大佛是彰化县的重要地标。不过晚近大佛，第细看到外部已经有几啊位油漆落甲真严重，佛心嘛拢是避开的云。今日去大佛内底举头一看，因为漏水造成严重变岩，甚至也阁会使看到钢筋外露。彰化县文化局要为6月底开始，甲大佛放起来进行整修。最主要这个修复工程的内容包含了整个大佛的佛身它原有的这个涂漆的部分有一些剥落这个损坏的部分，还有再来就是漏水比较严重的一个问题。根据彰化县文化局的资料，八卦山大佛悬22公尺，1961年完工到即马已经要60年。2002年登录做历史建筑，文化部核定大佛的修复经费是3100万，为2018年就办理招标，不过总共流标9届，到2019年底较顺利发包，但是整修上无爱1年的时间，民众烦恼影响观光。彰化县社管署表示，会有相关的配套措施。大佛是一个地标象征性嘛，周边还有很多的景点可以去做串联嘛。每一个季节我们都会有搭配季节性的活动啊，再来的话应急的就是一些的那个公共的游戏设施还有就是场域我们也会来做这些经费来做改善嘛，把人潮带进来嘛。社管署表示，八卦山大佛虽然是彰化县的地标，嘛是外地游客一定爱来的景点，但是周边包括文化步道、九龙池、银桥等景点，嘛拢陆续修复完成。搁再配合无共季节性的活动，认为大佛的整修对八卦山的观光并未有伤大的冲击。记者彰化综合报道。讲到观光旅游，顶日有一只本地要驶去越南岘港，头尾6天的游览游轮出发前1日才甲旅客通知讲，因为气候的原因，换要走日本奥克纳瓦甲石湾岛，若唔参加费用嘛无法度退哦。昨下晡这只游轮行程结束，驶转来高雄港，规定人客为着要表示不满，踮伫咧船顶3点钟拢唔愿离开。尾手经过消保官协调，才决定2月初5进前会阁召开协商，大家来会一个较直的。游客伫船顶抗议旅行社，这只哥斯达新浪漫号游轮2号下晡原本已经结束行程，转来到高雄港，但因为原本爱前往越南岘港，出海前1天旅行社所通知，行程改去日本冲绳甲石垣，而且唔参加无退钱，造成游客去煞无愿意落船。一个行程就要2万多的行程，今天你都不说明也不交代，你就这样子含糊的带过，我们权益都完全受损。那你视同放弃的话，他也不退费。我觉得这样3副旅行社是非常的强硬，这样子做法是，对我们消费者的权益是一点保障都没有的。现场有300几名游客参加抗议，人数抗议的嘛有700几人。游客不办旅行社甲船公司唔退费嘛无赔偿，并且指控一开始咧参详，旅行社态度强硬。最后交通局甲消保官出面协调，游客才结束3点钟的罢船。代销那个船公司的船票嘛，那我们也是要站在客户端的部分，协助客户端跟邮轮公司来做球场嘛。船公司甲旅行社答应伫2月5号进前开协调会，不过消保官表示，根据法规，因为天气这种无办法的因素更改行程，游客确实无参加嘛袂使退费，但有差额必须爱退予游客。记者甲全国电视综合报道。
同款来讲，高雄的新闻2天前收留精神病患者的疗法堂，和政府下令解散。当时内底也有503个病人，其中有的是转去北京医疗看顾的机关。不过，等到家属出面表明讲，别类的费用加扣真悬，因是用要无才调负担。望讲卫生福利部会当倒找和疗法堂介绍同款的安养场所，唔通放因无路通行。伫高雄的疗法堂，伫106年底爆发希勒和阿米巴痢疾等等的菌株感染，107年1月，互政府强制解散。当时503个精神病患者互迁出，根据卫福部统计，已经17个人死亡，24个人下落不明，426个人安置伫医疗机构。不过，中收入户和低收入户就占要一半，有家属即马面临互人讨费用，也是经济医治的压力。不要外送到康复之家，我们能够在疗养院终老其身，这是最好的办法。好，不要再把我们到处赶尽杀绝了。机构都很贵啊，不是说没有人不要收或什么问题，也有人可以收，可是要收很多钱。我们一直在奔走，这2年没有办法好好睡觉，每天都恐惧，电话来我们也担心，我们是过着怎么样的生活？我们已经快要崩溃了。家属张小姐表示，原本伊大伯住伫疗法堂，逐个月纳5000块，而且只要有人提醒，上病所都会当处理。不过后来去用刷去北里疗养院，逐个月除了5200块的住院费用，佮会去用收留住啊、洗衫、病院、回诊、交通等等的杂费，而且面临佮爱移转的压力。嘛有家属感觉强要互人赶尽杀绝，希望卫福部会当提供和疗法堂同款介绍的永久安置机构。开始的时候，我们就有编列了大概2000万左右的费用了，因为也有家人是开 Benz 的。也有家人是很辛苦的，年纪很大的，那我们没办法用一个方法全部都照顾。你们做了什么啊？你们什么都没有做啊！你们只会告诉媒体有2000个床位是够的，你们只会告诉媒体我们编列了2700万的预算，他们拿得到吗？卫福部表示有拨2400万协助安置，不过嘛讲目前敢若用1000多万，执行率无悬。高雄市卫生局表示，全台湾13个人负责疗法堂的患者后续追踪和专案管理。不过家属代表陈德义嘛批评讲，真侪经济弱势的家庭根本就唔知影，嘛无接触到疗法堂遵循的争议已经2年啊，家属同款面临真侪困境。记者综合报道。南部讲完，咱来讲中部，咱拢知影讲中部的铁路有分山线甲海线。台湾铁路局推动成功甲对分中间建设双线铁路的工程，经过2天外时间，才去正式通车。初期1天会当增加4班车，列车的总数嘛增加到26班。列车的调度确实有影好好春卡出手，加正利便。交通部长林佳龙带头把铁道模型接起来，宣布代替成对线的双规划工程正式完工，了后就行起伫月台，甲众人做伙摇杆仔塞列车离站。代替成对线的双规划工程，经过2日外的时间，初三正式完工通车。除了增加真侪调度的春桥，运力嘛会当有效提升。代替表示，代替的成功对分段过去敢若高线，火车的时阵拢爱等待，无法度双向通过。双规划完成了后，帮助列车密集度拢会增加。路线容量呢都受到很大的限制，那所以我们才会来做这个双轨的工程。我想双轨工程完成之后，它路线容量可以大幅提升。成对线双规划的工程虽然仅那2.2公里，不过帮助会当拄即马每天22班提升到26班。交通部长林佳龙表示，这是大台中山海宽线的首部曲，目前西部干线海线约有40公里是高线，未来的拍拼海线双规划预算嘛是中央来负担。目前初估啦哈，大概有250亿元的预算哈。那我认为全国的铁路的双轨化，都应该是由我们交通部来负责。好，所以这个部分你看在花东铁路现在也是双轨化，那南回铁路现在电气化，未来也是要朝双轨化。所以可以说全台湾就只剩下台中的海线这个地方还是单轨。交通部长林佳龙表示，海线的交通是以铁基路为主，所以无需要真复杂的征收，或者是都市计划来配合，预计工程会当顺利来推售。未来伫咧台湾西部铁路干线、大台中的山海宽线完成了后，会增加调度的春桥甲运量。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先来讲澳洲。澳洲树林内野火一直咧烧，连纽西兰冰川嘛吓甲变色。
专家就烦恼讲，野火会让冰川的样速度加紧，尤其这个礼拜日，澳洲阁出现温度真悬的热浪。澳洲的总理莫里森去灾区要探访灾民，所有人攻击讲，伊救灾处理了无适当，对伊是请甲死。澳洲东南部下年进前受到灾难性的野火烧袂停，造成8个人死亡。这个拜六礼拜2个会出现严重的热浪。恐惊会予野火范围更较大。新南威尔斯两省初二宣布进入1礼拜的紧急状态，而且伫东南部沿海地区设立观光客撤离区，呼吁当地居民甲旅客伫初时进前离开受灾区域。澳洲总理莫里森初二去灾区探望灾民，但是因为伊进前逼出伫大火期间，搁伫夏威夷度假，引发真大的民怨，所以灾区的民众毋但无欢迎勘灾，嘛无愿意甲伊握手。I'm only shaking your hand if you give more funding to our RFS. So many people here have lost their home. 民众批评莫里森无派有够的人去救灾，而且伫检查证测顶悬无够拍拼。澳洲东南部连续3年可旱，这道野火规模是历史上无看过的。灾情严重，新南威尔斯省甲维多利亚省已经造成19个人死亡。接落来澳洲就要热人啊，野火恐惊会继续烧落去。莫里森表示，政府未调整检查政策。伫下年进前，互大火包起来落长去的维多利亚省观光小镇马拉库塔，大约有4000人去海泊避难。当局派出2架军舰去救援。Due to the large number of people isolated in Malakuta, HMAS Choules has been deployed. Current planning is that we can take up to 1,000 people per voyage. 当局嘛派出重型运输直升机运送物资甲粮食去偏远的地区。另外，澳洲的野火浓烟已经飘去2000多公里外纽西兰。雪白冰川变做咖啡色，专家烦恼会加速冰川扬起的速度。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昨国际刑警组织已经针对日本日产汽车前会长，就是牵涉背信迄个高温放弃交保脱逃出国这个事件，向伊走过去遐日本人政府发出红色的警示。另外一方面，高温脱逃借路经过土耳其这国，同款伫咧昨嘛有7个涉案的人员已经互人抓起来了。被日本检方以金融犯罪罪名起诉，交付15亿一票天价保释金。咱今伫东京徛街日产汽车前会长卡洛斯·高恩，去年12岁31，心不知鬼不觉，逃回故乡黎巴嫩。真侪国际媒体继续揪伫高恩这档伫个贝鲁特的豪华主题，希望首先得到这位全球头条新闻人物的第一手会面。黎巴嫩司法部长初二正式收到国际刑警组织对高恩发布的红色警示，也就是要求成员国的执法单位找找临时逮捕被通缉的逃犯。سوف لن تبقى مكتوفة اليدين تجاه هذه النشرة الحمراء ضمن اختصاصات ضمن الصلاحيات التي تخولها إياه القوانين سوف يتم يمكن يعني السؤال افتراضي ولكن أخمن أنا أفترض أن النيابة العامة التمييزية سوف تعطي هذه النشرة كامل مفاعيلها القانونية. 不过，黎巴嫩当局坚持表示，高恩是提法国护照合法入境。高恩是一手打造日产雷诺3菱汽车联名的大企业家。法国经济部副部长初二接受 BFM 电视台访问时指出，无人用超过法律之上。高恩不应该自日本司法体系逃脱，卡出高恩到法国，伊未被引渡，因为法国将来被引渡家己国民。Donc s'il vient en France, il ne sera pas extradé. Donc nous appliquons à M. Ghosn comme à M. Tout le monde les mêmes règles du jeu. 消息指高恩逃脱坐私人的飞机，是经过土耳其伊斯坦堡国际机场回到贝鲁特。土耳其媒体初二的报道指，当局为此抓7名涉案人员，分别是4名技师、1名货运公司经理，甲2名机场工作人员。华盛顿邮报的报道指出，土耳其甲日本关系真密切，而且也是土耳其的外资大户，所以土耳其对这案件是特别拼命。日本检方用1年时间精心筹备，才将高恩逮捕到案。这被看作是日本之前经济繁荣以来上大的企业建设带，自甲走去啊，4月审判无法度开庭。原本被禁止对外发言的高恩，阁将在下礼拜会对外凊彩讲。日本检方要如何回应高恩对因的回击？国际媒体拢非常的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国际上科学界真权威的《自然》这本期刊刊出报告讲，谷歌研究的 AI 人工智慧系统，
敢若经过看胸坎的电光片，就有法度断定女性敢有得着灵癌。当然，虽然正确的比例已经真准，不过原来就要配合医生的经验，才有法度做出最后的判断。乳癌是女性的第二大癌症死亡原因。不过，伫即马乳房的电光片检验并无100%，每5个病人内面就一个无法度正确的检验出来，也有真侪人是无问题所验出有乳癌。Google 的个人健康信息集中服务 Google Health， 甲伦敦帝国学院、英国国民健保 NHS 的研究人员最近合作的国际团队，以英美两地29000份的乳房摄影，设计并且训练 AI 来判别是毋是乳癌。结果，这套演算法判读电光片的表现，赢过6位放射科医生。研究人员是以25856张英国妇女，也有3097张美国妇女的电光片和 AI 做测试，结果显示，美国乳癌病人无被发现的几率减少9.4%，英国减少2.7%，无得了癌症经验报告所错误的比例也分别降低5.7%加1.2%。I think we're excited about empowering radiologists with these tools and hoping they become ubiquitous, such as spell check now permeates your life. You wouldn't think about writing an email without spell check, and we hope a doctor wouldn't interpret a mammogram without the use of some AI assistance. 这是不是代表 AI 就当取代医生？当然是肯定的。目前这套系统也搁在研究阶段，也未临床使用过。另外，最后的诊断工作也是交予医生负责。不过，研究人员讲 ，AI 会当免除需要2位医生判读的程序，减少医生的工作量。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越南海边塑胶的污染嘛真严重。不过因遐当有一个企业家用越南美工河在地蒲草制作出草花的树工，唔但讲会当中和使用，对大自然嘛较无败害。咱做伙来看卖。伫乌志明市西边差不多50公里河边，今年32岁陈明生伫草坡啊万野生的蒲草，将蒲草的环中央是空的，真适合做手工。Cái ống hút nhựa là với lại bọc ni lông đồ đó, cũng như coi xem trong đó đó nha. 这种手工的制作过程真简单，将蒲草采收了后，洗好清气，切做20公分，内底卤好清气，拍2到3工，用金蕉叶啊包起来就会使。若是讲要用较久的，就将蒲草的树干放伫烘炉烘好干，一般会当放6个月。另外一种无烘好干的树干，一般会当使用1礼拜，放伫冰箱，保存期限就变差不多2礼拜。用完要单掉，mà càng是等去土地，降低真侪污染问题。Tuy nhiên nó không về lâu dài nó không giải quyết cái vấn đề môi trường và nó cũng không mang tính bảo vệ môi trường. Mà cái việc thu hái cái nguồn nguyên liệu nó không vượt cái ngưỡng của tự nhiên. Thì đó là ví dụ như là ở xưởng mình thì hiện tại mình chỉ làm là với 4 nhân công. 陈明生2017年开始蒲草手工的事业，伊公司每工会当生产3000支的手工，每一支差不多卖新台币0.8块，虽然比塑胶手工贵，不过每个月扣掉人事成本、税金甲保险金，会当赚400美金，差不多新台币12000块。先做生意上希望就是业绩稳定成长，不过甲希望每一人拢愿意减少使用塑胶，友善环境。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县市详细的资料。北部18度到25度，中部19度到25度，南部20度到26度，东部20度到24度。金马平湖15度到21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下晡新闻，我是郭福清。后礼拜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多谢你。